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在本影片中，我哋將會示範如何更換 Dyson V10 的電機，讓你可以延續你吸塵器的使用壽命。首先，確保你準備好所有工具，包括螺絲刀和新的電機。首先將吸塵器的電源拔掉，以確保安全。接着，使用螺絲刀卸下外殼上的螺絲，小心地取下外殼，以避免損壞內部零件。當外殼拆除後，你會見到電機的位置，小心拔出電機的連接線，然後卸下固定電機的螺絲，將舊電機取出。這個步驟需要小心處理，因為電機連接的部分可能會比較脆弱。接下來，我們會將新的電機安裝上去，將新電機對準安裝位置，先固定螺絲，然後重新連接電機的電線。確保所有連接都緊固，然後再將外殼裝回去，並固定好所有螺絲。在完成這些步驟後，建議你進行一次免費的診斷，確保新的電機運作正常。你可以選擇聯絡我們的專業服務團隊，安排上門取件送件的服務，讓我們幫你檢查吸塵器的整體性能。記得在維修前，我們會提供詳細的報價，讓你可以了解所有費用，避免後續的困擾。最後，確保所有部件都已妥善安裝，然後插上電源，進行測試。看着你的 Dyson V10 再次運作，確實是一種滿足的感覺。如果你對這個過程有任何疑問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們的客戶服務團隊，我們樂意為你提供幫助。希望你能夠透過這個影片，順利地完成維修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